电话，大家都家己的毛病啦，对不？谢谢。啊，等等后面哈，在我们今天满满的心意，满满的热情，请问这位小胖帅哥，你是在找哪一位？有没有？谢谢我们阿飞的颁奖哦，谢谢哦。今天你很多好朋友了哈，这个其实大家会当恭喜有钱出钱，有力出力啊嘞。有。就是把咱谢谢咱好朋友，咱今天哩哈，咱的八月初八哈，咱这个阿明看到咱两边拢非常精彩，有咱的庆祝当主六千用心。有。啊，再把这个他们的这个满满心意，把它拆成两份。是的。左边一份，右边一份。然后大家看到哈，这个综艺大节目，综艺大热门。真的呢。来自我们海线的也有，三线的也有啊，这个嘉义线的也有，线的也有，好不好？啊，这个三方面啊，大家都可以看到我们精彩的节目了哈。是的，所以呢，谢谢大家哈，都是给那里熊带有 hockey 耶，有，所以我们今天所带来的歌曲也有特别是特别挑选过了哈。对，哎，现在我现在对天就抓上了，咱伫咧无聊的时阵，哪听哪学的，所以这首歌学起来，要送给咱姐姐，咱的好朋友，好不好？试试看、啊、会紧张吗？第一次、有你在都不会。其实我也还蛮紧张的。对啊，那我两个都很紧张，那就不知道该怎么办。没有关系啦，就这样吧。那俩就给那里好朋友了，好的动作是听到我这个首场，哎呦，首场表演好不好？啊、对对，首场表演啊，精彩的好歌来送给大家，嘛是大概其实应该很熟悉的好歌啦。啊、对，没有错。那只是平常大家在听，可能是国语版。没事，等一下对不对？音乐旋律一下，对。那我们今天要唱的是台语版，是的，好不好？带来这首歌曲来介绍一下。来收起那东西，来收起那东西。会不会下太快了？轻轻思念的滋味，感觉自己的过去，我永远也袂欢喜。谁人会了你心意，但我甘愿的爱你，为你笑，为你受气，心不甘不离。他这还蛮低的哦。想到后来你坠落是我无理，放不下心再无你的意义，夜夜拢是一丝痴心。为是你，真是你，我的心已破碎，感情已经无人陪我做你，我无讲落的难题。想起彼当时，三年海誓对你受挫，如今何头看，怎只论落寞，也是无打算，永远淡薄一点。想当初来你开路是我不得已，放不下心找无你的意义，夜夜拢是一阵痴心。不是你，就是你，我的心已破碎，感情已经在我怀我嘴里，我无讲多的难你。
毁了你心里，敢我敢快的爱你，为你修为你修理，心里要对你归你。耶，谢谢。有熟悉吗？知道这是什么歌吗？你们知道？你们知道国语什么歌吗？毕竟深爱过，好不好？送给大家。谢谢。OK， 这首歌曲来听是吴京的《喝瓜东西》，台语翻成国语，然后国语又翻成台语，其实就这样，然后跟我最后。